大家好，我是阿用。那今天呢，我要来跟大家一起来做一个实验。那这实验呢，是关于所谓的我们今年在2020年的10月的时候，那我们的政府要开始来一个声音照相的科技执法。那这执法的内容呢，这样就针对说我们汽车的排气管的这个噪音的这个部分。然后它执法内容就是。它会用一个声音照相这个仪器，它会去测试说你的排气管所发出的行驶的这个噪音。那一旦噪音超标的这个部分的话，它就会立即开罚1800到3600元的罚款，而且还要你再去做检验。那它的限制内容呢是什么呢？它第一个就是你在时速50公里以下的这个路段呢，你的排气管的这个噪音不能够超过86分贝。那在限速50到70公里的这个路段，那你的排气管的噪音不能够超过90分贝。那超过70的这个路段，那他们就先目前的来说的话，法规这边就先不管。OK， 那这个部分我们到底这个科技执法这个部分到底是不是一个合理的一个标准呢？那政府是说啊，你只要不要市区不要乱拉转速的话，你就不会超标。那是不是事实上真的是如此呢？那我想说，我们今天就来做一个验证。那为了这个验证呢，我还准备了一个分贝计。那这个分贝计呢，到时候我们就会来测试说那个车子的这部分的排气的噪音跟转速这边对应关系。那今天部分我们就用R9来当我们的 model 来做测试。那首先呢，我会先骑R9，那去实际上路这边，然后来做时速50公里的时候，时速60公里的时候，跟时速70公里的这个时候，那我们的车子这个转速的档位，在1档、2档、3档、4档的时候，它的各个档位的转速值大概约是多少？那这样的话，我就可以大致上了解到说，之后我骑在路上的时候，在那个时速的时候，我的档位，必须要用到多少档位以上？这样的话，我的车子才不会超过声音科技执法的标准。
之后呢，那我就会再以实际用这个分贝计，那我就会在原地这边依照环保局的原地测照的这个标准，然后来做测试。那原地测照标准呢，就是在你车身的这个斜45度的这个位置，然后高度这个部分是与你的排气管的高度是同高的，然后距离你的排气口的这个位置大约就是0.5公尺的这个距离。那就以这样子一个方式，那我们来测试说，从低转到高转这个时候，每千转这个地方，我的这个部分车子所发出的噪音值是不是大约是多少的这个数值？之后呢，我才会知道说，我之后以那个时速在行驶的时候，我的档位必须要用到多少档以上，这样的话我的声音的这个部分才不会超标。OK。那就跟我一起来进行测试吧 ，Let's go！好，那最后我们这边测试出来的一个结果就是说，MP09这台车子，它其实它的转速，当在3000转的这个时候，它已经噪音的分贝已经差不多已经在86分贝了，它已经有机会会超过所谓的50公里的这个标准。那在你的转速已经达到4000转的时候，分贝的这个部分，它其实已经到达了90分贝。那所以呢，我的两个限制，一个就是在转速3000转跟4000转，分别就是我的所谓的86分贝跟90分贝这部分的门槛。那我在实际在行驶的时候换算成我的档位的部分，那从刚刚这实验来看的话，就是我大约在时速50公里的时候，我的档位我必须要用过高于3档，不然的话我的转速的话就会超过3000转。然后呢，假设我在时速60-70的时候呢，我的档位呢必须要用到高于4档，不然的话，同样的，我的档位的这个部分，我的转速的这个部分呢，那也就会超过了4000转，这样的话就是会超过了噪音的90分贝。那当然这个部分呢，是你在以定点这部分的测试，它会是一个比较严苛的。那你实际上在行驶的过程当中，理论上来说的话，它会是一个动态的这部分的噪音，它会有一个衰减。所以在行驶这个部分，其实最大的一个关键就是说，你就是尽量就是以高档位、低转速这样的方式来做行驶。理论上这样子应该就是有机会，就是说你的不会就是超过这个部分的一个声音执法的一个标准。但是老实说，挡车这个部分你要一直都在维持在4000转以下，其实是没有那么的容易啦。虽然说以大系数来的车子来说的话，应该是还算可以，但是有些小系数的车子的时候，这时候就会应该会蛮有机会，很容易就会超过那个噪音的这部分的一个标准。那今天的分享就到这边。那如果你喜欢我的频道的话，欢迎各位按赞、订阅、加分享。那就谢谢大家，那我们下次见，拜拜。